天冷做一锅热乎乎的酸辣汤，暖心又暖胃。番茄切成丁，油热下锅炒出汁，加入山泉水，煮开后下各种切好的配菜，还有嫩豆腐，加盐、生抽、老抽、陈醋、白胡椒粉，水淀粉勾芡，再淋入鸡蛋液，下把香菜搅和搅和，美味完成。